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南，欢迎收看头脑眼大设计。哇塞，你居然是用左手的，那你一定很聪明。想必很多小伙伴对这句话很熟悉，而不敢相信的是，亚里士多德、达芬奇、爱因斯坦、比尔盖茨都是左撇子。那么是不是左撇子就更加聪明呢？左撇子又被称为左利手，是指习惯使用左手完成相关任务的人。人群中 88% 到 92% 的个体表现为右利手，约 10% 的个体表现为左利手，而混合利手约占 1%。 由于左利手人数较少，对左利手的歧视由来已久。19世纪初，左撇子在世界某些地方甚至被认为是某种精神疾病。在生活中，大部分物品都是按照右撇子设计的，左撇子会遇到很多不便。左撇子真的比右撇子更聪明？和剪刀相似，人的右脑控制着左侧身体，左脑控制着右侧身体，因此左撇子相对来说更多使用右脑。而右脑又被称为图像脑，它更擅长形象思维，以及具有更强的创造力，这些会在情感、直觉和艺术等方面发挥作用。由此，什么也或多或少都被暗示，左利手可能会更聪明。但实际上，左撇子更聪明，更富创造力与前瞻性。种种迹象表明，这很可能只是一种都市传说。以智商为测试结果的话，左利手和右利手的儿童并没有差异。而且值得注意的是，所谓左利手更聪明的论断，大多是基于一定人群范围内的统计结果。除此以外，没有一项研究证明左撇子比右撇子更聪明。因此，对于左撇子和右撇子谁更聪明的问题，不可一概而论，只能说他们各有所长而已。看完这个视频有想说的，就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啊！视频元素来自互联网，由头脑眼大设计剪辑制作。欣赏最新奇创意生活，请关注头脑眼大设计。